今天有学员问姜老师啊，如何用 CAD 批量的在两条线的交点处啊生成统一直径大小的圆？因为它现在呢是一个一个去画啊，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交点很多啊，这样的话我们的效率太慢了。那如果我们在 CAD 当中啊要批量的去生成统一直径的圆啊，我们首先呢可以用到什么？我们的 AR 阵列命令，对不对？但是在我们这个图当中呢，它可以比 AR 阵列更加方便快捷。那是什么方法呢？我们可以直接借助到我们的一个小工具，在命令行输入 AP 空格，然后找到我们这一个焦点画圆的一个小工具。当然，如果还有同学没有这个工具的话，关注姜老师之后，后期可以免费领取到。找到这个工具之后，我们点击加载，点击关闭。好，把这个工具加载到 CAD 当中之后呢，我们怎么去使用呢？只需要在命令行输入 QS3。然后敲空格键，再选择我们需要生成圆的对象。当然，最外面这个圆的话，我们就不需要选了，所以我们按住 Shift 的键，然后鼠标左键单击取消，然后敲空格键。接下来要我们输入圆的半径，那这里我们给一个115，然后敲空格键，这样的话就可以批量的在这个焦点的地方生成我们所需要的圆。好，现在全部生成完之后最外面这些地方如果有一些焦点的圆我们是不需要的话，可以直接呢把它删除掉。我们也可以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实物图，像最外面这些地方是没有办法打孔的所以最外面这些我们不需要的都可以选中，然后呢去把它删除掉就可以了。好，全部删除完之后呢，那我们这个图形就完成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使用这个 QS3 的一个小工具去生成我们的圆的话比我们用 AR 阵列要来的方便。大家自己呢回去可以试一下当然这位学员呢也发来了另外一张图纸那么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只能用阵列而不能够去用这个小工具了为什么呢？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它也是我们所见到的这个情况，外面一个圆，里面呢是一些交叉的线，但是我们选中这个圆，在命令行输入 PR 空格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椭圆。那么这种情况下，我们要画圆的话，大家注意我们就不能用 C 来画圆了，而是要用什么？在等轴测捕捉模式，我们画圆是要画等轴测圆，所以我们要输入一个 EL， 对吧？我们的椭圆命令如果是我们直接输入 C 来画圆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圆看上去是很怪的，看到没有？跟这个圆它不在一个平面上所以我们用小工具生成的话就肯定是不行的那这种情况下我们又应该怎么办呢？就像我们前面讲过的 AR 阵列。那么阵列具体怎么操作呢？如果还有同学搞不清楚的话，我们在下一节课会给大家详细讲解。好了，关注姜老师带你了解更多 CAD 操作技巧。